Hello， 各位好，我是老仓鼠。今天吃和风蛋炒饭和烧肉。蛋炒饭用了烧肉汁来炒，是日式风格。这个牛肉也少不了烧肉汁的功劳，所以今天重点讲一下这个和风烧肉汁的做法。材料很容易买到，具体的菜谱我放在视频最后，方便大家截图保存。烧肉汁做起来太简单了，只需要把屏幕边上的食材都丢到锅里。清酒等烧开后再加入，然后加入秘密武器，一勺煎鱼昆布味增。这一勺黄豆的酱香味在腌肉时功劳非常大，是让日式烤肉美味的秘诀。接下来用最小火保持沸腾5分钟即可。食材装进料理机，给它打碎就可以了。找一个干净的容器，放进冰箱，密封冷藏可以保存半个月。我还加了一些熟芝麻，使用前记得摇匀。这里讲一下，烧肉汁在煮的时候还可以加几朵干的香杏菇，这样就是一款更加适合小炒的和风汁。使用的话，牛肉最佳，需要用它腌制2小时以上，猪肉也是可以用的。拿它来做和风蛋炒饭算是我的秘方，炒出来很神奇，它不会盖住蛋炒饭原有的味道，反而让整碗炒饭的蛋香变得非常浓郁。我是老仓鼠，别忘了点下关注，定期更新我的拿手好菜，那就下期再见喽。